再次醒来，韦一航又到了医院，看样子情况并不乐观，父母也不愿接受可能复发的事实。在回家的路上又遭遇堵车，这让他们本就阴郁的心情加重了。这时，一个女人抱着孩子前来乞讨，她不断拍打车窗，韦一航的母亲最终还是爆发了。妈妈行行好。你孩子生病了吗？他生病了吗？不是你有胳膊有腿的，你不能好好找份工作，好好去养活他呀？不行吗？又一次的打击让韦一航把自己封闭了起来，那些对未来世界的憧憬又变成了泡影。在奶奶生日宴上，他知道了亲戚们的关爱，其实他都知道父母的不易。母亲在菜市场和商贩的斤斤计较，父亲开专车的劳累，胃病屡次饭也不舍得检查，让他更加觉得自己是负担。等到女孩再来找他时，他再一次用难听的话气走了她。在病友会上，他发现女孩没有来，而且女孩还拉黑了他。他喝醉了，冲进雨里跑到女孩家，向女孩吐露心声。我不想跟任何人产生联系，我怕任何人注意到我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我怕我刚把我的真心掏出来了，我就死了。经过交谈，两个少年敞开心扉，女孩也用一朵小红花作为奖励送给了他。在得知梦里场景在青海，两个少年计划去看看。韦一航在和父母交谈时发生了矛盾。韦一航，我告诉你，你的身体不光是属于你自己的，还是属于我们的。我再不逃出去传武戏，我还不如去死。虽然闹了不愉快，但还是在父亲送药时破防了。父亲答应了这次旅行，两个少年乘着火车踏上旅途。